开饭了，媳妇儿，来个小暴龙。哎呀，这个老公啊，哎，咱们家货没卖多少，吃的倒挺多的哈。快给咱家哥哥姐姐介绍一下咱们家套餐，别吃了。好的，媳妇儿，那你先吃啊。我给咱哥姐介绍一下咱们家套餐啊。这是咱们家鱿鱼脖子啊，量3包。大个带黄的扇贝肉，量3包。带黄的葱黄肉2包。脆骨章鱼须，再给你加上2包。无力沙的花鸭肉，还有2包啊。只要你今天在咱们家下单啊，再给你加上2只大锅。这么多海鲜啊，2个9还给你报了价，14包海鲜啊。